而学期接近尾声，玉里高中办理了期末成果展暨国际班体验活动。而今年的成果展邀请了社区国中同学来共同参与，除了是让国中学生能够实际体验各职系的课程内容，落实国中学生的职业试探，那么国高中生一起共同的学习，其中还有配合了圣诞节的来临，电商科室展现直播以及实体行销贩售，大受学弟妹们的欢迎。同学有秩序的排队，兴奋的跟学长姐点餐。这是玉里高中办理期末成果展暨国际班体验活动。今年的成果展邀请社区国中同学共同参加，这场是由电商科办理的圣诞特卖。主任申请向教育部申请协师协同的企划，然后让夜师职场夜师进入我们校园。夜师告诉我们，就是进入职场需要具备有什么能力，或是一些需求，对。这次成果展由六科共同举办，其中电子商务科则是精心设计了各式商品的包装摆设以及销售达人实际销售的方式，展现平日商业课程中成本计算、接待礼仪、商业行销等专业商务技能，活泼又吸睛。今天成果展想展现出实体的商店经营以及老师所平常在上课中教到的网络直播技巧，然后让我们在实务中呈现出来。电商科主任表示，这一次有邀请夜师来为学生们上课，每位同学都非常的认真，尤其是影片剪辑、主播口条等课程都让学生超级喜爱。我的夜师是东亚新闻台主播高双双记者，他教我们许多技能，像是文案怎么写、播报口条以及影片编辑、上字幕等，我觉得这都很困难，但只要我们肯努力学习，就一定会有很好的成果。我觉得最好玩的地方就是可以自己去实体操作，还有拍摄跟剪辑影片。接近学期的尾声了，玉里高中办理期末成果展暨国际班体验的活动，透过成果展演的方式，一方面验收同学们的学习成果，另一方面也让大家可以有跨科、跨领域、彼此观摩、学习的机会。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